不过呢，现在总是国民党征召了侯友宜嘛，那所以大家就会用总统这样子的高度和格局来检视这个人到底够不够格。那这个相对于民进党的赖清德，其实就当了这个副总统，也当了4年的时间嘛，所以他在两岸国际上面啦、啊，然后个人的政治历练其实是充分而且完整的。那大家都在等说，哎，那你侯友宜的两岸国际这件事情，时不时也可以哇讲一些，让我们大家知道你的方向在哪边。他都还没讲，纽时先讲了。纽时说他宛如一张白纸，这个部分啊，请宇韶老师，真的吗？他真的像白纸吗？白纸不是更容易作画吗？就是他有在上课嘛，所以老师叫他怎么画，他就会怎么画才对啊。讲好听一点，是他挥洒的空间还很多，因为这个纸上面呢一个字都没有，是讲好听的。讲难听一点呢，是啊，他空无一物，要他说什么，对不起，就是永远都是那几句废话。各位，这个东西呢，就代表是啊，美国主流媒体现阶段第一时间是怎么看待啊侯友宜的？各位啊，上两次啊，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是没有去美国访问的哦，洪秀柱没有。韩国瑜没有，难道要创下呢3连3的记录？这个呢，侯友宜没有，不会啦。侯友宜的团队还是释放出来说呢，将来有一天要去美国访问嘛。去美国呢，总是要到几个重要的智库，像 CSIS 啦、传统基金会等等。请问他那时候，当美国人要给他面试提问的时候，侯友宜那时候到底要回答什么？我不要当强国的棋子，或者是说呢，哎，这个什么杯水论嘛。美国说你不要讲我都已经知道的事情好不好、好，很重要的地方是我不期待侯友宜一定要做英文演讲，其实呢有翻译嘛，其实呢内容比较重要。他的第一关呢是去美国智库，美国会见重要的这个议员，甚至呢国务院的官员的时候，官员的时候侯友宜到底要说什么。各位，这东西哈没有三两三的，是不能上梁山的。台上10分钟，台下10年功，你补习了半天，我觉得很难，因为他连 G7 什么都不知道嘛。第二个最大的挑战是什么？去美国那边也许可以准备 QA 啦，照本宣科啦，或者准备图卡。我记得应该会有3场总统大选的辩论哦，交叉提问，比如说呢，晃哥会问我，我会问晃哥，接下来什么？台下还有媒体提问人呢，虽然呢都有青蓝的，有青绿的啦。请问呢，假设自由时报周景文问的问题会让侯友宜很好回答吗？哦，或也许呢，提问人中年晃，对不对？会问什么问题？那个时候会原形变，我被海山公安局抓走、对，洗地就完蛋了。各位敢提问去救我？所以我说《纽约时报》啊，这样的评论是客气的。所以我要讲的地方是，我兄弟石板民夫啊，就很不客气，他代表日本的观点啊。昨天我去上石板先生的直播节目嘛，他直接跟我讲说啊，我只要问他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什么？台日关系是什么？请你回答啊，台日关系是什么样的关系？杯子跟水，对。第一个台日关系，杯子跟水已经是中华民国跟台湾了，台日关系他要用浴缸。你不了解侯友宜，侯友宜会万用，对，万用，对，各国都是杯子跟水。第一题嘛，你看我都先谢题啊，给这个线上有支持侯友宜的朋友们，台湾跟日本是什么关系？第二个是呢，现在日本呢所面对的主要威胁是谁？他总不能说我没去过日本，我不知道日本在想什么，对？因为新疆题他是这样回答的。第三个更重要的地方是呢，台湾的国防政策。特别是于将军的专业，对，请问呢？作为总统，总要了解国防产业吧？最近呢，许多的美国的国防产业来台湾，你是怎么看待台湾的国防产业？他总不能讲国防厚厚豆台积，国防的这个规划呢，就是不缺兵，他总不能这样回答吧？用电就是不缺电，然后对，国防就是不缺兵，对，然后呢，那个医疗政策的就是不生病嘛，对，这是志玲说，这伟山志玲说的。所以你要想想看呢，讲他是一张白纸是客气了，说他呢脑袋中装什么呢，这是呢更写实的说法了。的确啦，就是说你的知识基础从来没有展现给国人来看，尽管连胜文一直说我跟你讲他其实很厉害，我听他讲话我都一愣一愣的，可是我们大家都
都觉得哇，也很期待你让我们大家一认一认，但是都还没有人认过啦。然后接下来要请这个跑政治新闻最久的年晃来跟大家分析，就是你看哦，郭台铭也恭喜了这个侯友宜啦，然后虽然他已经出国去散散心了，但是你看从网络的声量上面看起来，的确。哇，侯友宜才刚被征召，结果他的负面声量创新高，再加上说他跟郭台铭跟朱立伦之间关于牛鬼蛇神这一番、到底国民党南部哪些是牛鬼蛇神？我觉得侯友宜的负面声量跟他的废话会成正比，他废话越多负面声量就越高、因为其实大家听废话已经听得蛮腻的，所以建议侯友宜不要再讲废话，不要每次问你 A 你就答到 Z、连跑你的线的记者现在都能考虑要不要派值日生就好了。对啊，因为每天浪费那么多人生命去听废话真的没意思，就派个值日生嘛、就大家照轮嘛、就顶多一个礼拜痛苦一天、总比七天痛苦来得好吧。有道理，对不对？每天轮值一人痛苦即可。对、其他人就看是要去看电影或者干什么都可以，或是跑其他线也可以。好，那牛鬼蛇神现在还没七月、牛鬼蛇神要出来了吗？还没啊，这么快，好，这么快，好，这个牛鬼蛇神这个梗是怎么来的？主要是因为昨天啊、这个朱立伦听清楚哦，联合报写的哦，不是绿媒哦，所以不要再讲挑拨离间跟见缝插针哦，除非你说联合报是绿媒哦，那联合报会生气气哦，好，好，联合报写说，朱跟郭在见面的时候，朱立伦告诉郭台铭，为什么呢？你的民调卡住了，爬不上来，为什么？郭董很紧张，为什么？因为你去中南部见的那些牛鬼蛇神、而且是中南部，好，那我就去整理了一下郭台铭这最近这两个礼拜以来去见过了哪些牛鬼蛇神，那至于谁是牛谁是鬼谁是蛇谁是神，欢迎对号入座。好，我不止中南部，我连北部都把它整理出来了，从北开始，新竹市许修瑞，对，好，然后呢有没有跟杨文科见过面？有吗？新竹县有 有。再往南一点，来到我的故乡苗栗县，见了中东锦，见了议长李文斌。好，再往南一点，到台中，哇，这个大牛严清标，对，两个人还手牵手。对，好，再来南投何胜峰，还有许淑华，别忘了哦，县长有出面哦。再来再往南，彰化议长谢典林。再来，再往南，云林张荣卫，再往南屏东周典润。好，大家觉得我漏掉谁了？最大尊的啊，韩国瑜。哦，对，二十只紧扣，他一定是神。你看我多忠心。对，